第一个，我朋友最近跟我说，他花25万升级音响，结果不到1个礼拜，彩油门就有这种电流声，店家说是隔音不够，然后还多花4万块钱做隔音，忙了1个多月，电流声还在，音响也没有变比较好。音响升级呢，但是呢，如果施工不好或者是技术有问题，反而会造成很大的麻烦。好像一点关系都没有。如果你的车内的噪音非常的大，音响你弄得再好、再高级，那也确实没办法。如果你做好这个门板的隔音，真的可以提升呢门板喇叭的扎实感。所以像这种电流声都是因为什么问题？这确实呢是一个升级常见的问题之一。如果你的拖大器 DSP 音源线没有处理好，就常常在踩油门的时候就会听到咻咻咻电流的声音。那我来给大家示范一下装门板隔音到底好处差在哪里。这样子你们清楚了吗？启程能够帮你们解决的绝对一句话：安排。